过去两周，一支俄罗斯小部队一直躲喺沃夫昌斯克市一家被炸毁嘅工厂内。呢座被俄军摧毁嘅城市，而家却成为佢哋求生最后嘅避难所。随住激烈巷战嘅继续，一支被撤退嘅俄军小股部队被乌克兰军队包围喺沃夫昌斯克一座经过反复轰炸仍未倒塌嘅建筑物中。参加呢场战斗嘅乌克兰部队，将此情形与2023年初马里乌波尔阿速钢铁厂乌克兰阿速营被包围的绝望战斗联系到一起。他们表示，当时被围困的阿速营遭受了几个月的猛烈攻击。乌克兰军事博客在 X 上发文表示，现在的战斗是对阿速之战的报复。在沃夫昌斯克工厂，伴随着瓦格纳音乐，俄罗斯精锐的第83兽人空降旅被研磨成遗骸。沃夫昌斯克位于哈尔科夫东北约25英里处，这里是俄罗斯5月开始对乌克兰第二大城市哈尔科夫发起攻势中最后的重点战役之一。持续不断的巷战和轰炸摧毁了这座曾经繁荣的工业城市。被摧毁的沃夫昌斯克是俄罗斯失败的哈尔科夫攻势中最后的重点目标。由于前线形势错综复杂，人们很难确切知道沃夫昌斯克正在发生什么，但有一件事是肯定的，那个就是这座城市已经变成一片正在冒烟的废墟。然而除了制造大片废墟以外，俄罗斯军队的进攻并不成功。哈尔科夫地区国家管理局局长奥列克·西列胡博夫在 Telegram 上表示，沃夫昌斯克市的一家工厂中有数十名占领者被围困，他们试图突围但不断被挫败。乌克兰军事博客尼古拉耶夫瓦内克在 Telegram 上暗示，俄罗斯人正在从沃夫昌斯克大规模撤军。他表示，三周过去了，第83突击旅正在从前线阵地紧急撤出，以恢复后方作战能力。损失太多，他们无法继续进行战斗。战争研究所的最新评估中表示，6月26号在卢甘斯克州，俄罗斯军队继续沿着富皮扬斯克、斯瓦托夫、克雷明纳一线发动地面攻击，但前线未有任何变化。俄罗斯军队确实在西维尔斯克附近以及顿内茨克州阿夫迪夫卡附近与顿内茨克市西南推进。俄罗斯人亦在继续向恰西夫亚尔与托列茨克推进，但顿内茨克州整个地区未有确认的领土变化。再往南，俄罗斯军队继续保持对扎波罗热州部分地区的地面攻击，但前线未有发生任何变化。克尔松州亦是一样，未有任何进展。尽管那里的战斗仍在继续，虽然俄罗斯军队在战术上未有取得明显进展，但是对平民设施的打击中却毫不手软，以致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要求美国和西方进一步放开打击俄罗斯境内目标的限制。6月30号，乌克兰军方发布无人机镜头显示，陷入困境的东部城镇托列茨克的一个平民区似乎有平民伤亡。最近几日，这里受到俄罗斯的猛烈轰炸，顿内茨克地区发生的袭击事件促使乌克兰救援部门加大疏散力度。当地官员表示，俄罗斯对托列茨克镇使用了强大的滑翔炸弹，这里是东部前线最新的冲突热点。泽连斯基周日表示，仅在过去一周，俄罗斯就在乌克兰投下800多枚滑翔炸弹。他表示，乌克兰需要必要的手段摧毁这些炸弹携带者，包括俄罗斯战斗机，无论他们来自哪里，这一步至关重要。滑翔炸弹是苏联时代的重型炸弹，配备精确导引系统，可以从防空范围以外的飞机上发射。这些炸弹重量超过一吨，可以将目标炸成碎片，留下巨大弹坑。泽连斯基呼吁西方国家进一步放宽使用西方武器打击俄罗斯境内军事目标的限制。他表示，未来几周将与包括美国在内的合作伙伴进行谈判，以获得对俄罗斯境内机场进行报复的许可。他表示，需要做出明确的决定，帮助保护我们的人民。远程打击和现代防空系统是制止俄罗斯日常恐怖活动的基础。我感谢所有理解这一点的合作伙伴。泽连斯基发表演说当日，乌克兰官员表示，俄罗斯滑翔炸弹袭击了乌克兰东部第二大城市哈尔科夫市的一个邮政仓库，造成一名员工死亡，9人受伤，其中包括一名8个月大的婴儿。泽连斯基指出，防空炸弹是普京关键基础作战能力之一。乌克兰越早获得摧毁俄罗斯飞机的许可，
和平就越早到来。他表示，在保卫哈尔科夫地区免受俄罗斯攻势的过程中，证明了我们合作伙伴的决心，那确实有所帮助，对俄罗斯边境军用机场的攻击有助于保护生命。他称，我们必须做出进一步的决定，与我们的合作伙伴讨论的大胆决定，在未来几周内我们将继续沟通，以获得必要的决定。今年五月，俄军对哈尔科夫地区发动攻势后，在多个北约国家的支持下，白宫在一定限制条件下，为乌克兰打击俄罗斯境内目标开了绿灯。美国允许乌克兰对哈尔科夫附近俄罗斯境内的军事目标进行打击，但尚未授权乌克兰使用美国陆军战术导弹打击俄罗斯境内重心目标。最近，俄罗斯似乎已经承受不起乌克兰无人机对俄罗斯境内目标的重心打击，又不想承认俄罗斯防空能力空虚，无法击落乌克兰无人机的现实，归咎于俄罗斯内部的破坏分子。2024年以来，乌克兰部队已使用远程无人机对俄罗斯境内目标发动了数十次攻击，首当其冲的是炼油厂。俄罗斯因无人机袭击所造成的损失已达数十亿美元。值得注意的是，乌克兰的远程无人机袭击已成为常态。例如6月28号坦波夫州一处油库遭到攻击，6月27号袭击雷德金斯基实验工厂，6月27号乌克兰撩天无人机袭击了雷德金斯基实验工厂，它位于俄罗斯特维尔州，距离乌克兰边境500公里。据俄罗斯非官方消息称，四架无人机击中了目标，其中一架穿透了一个车间的屋顶，两架击中附近建筑物，另一个损坏了管道并引发火灾。这个是针对这家工厂的第二次攻击，第一次攻击发生在2023年9月13号，当时造成一个仓库起火。雷德金斯基实验厂是一个特殊的俄罗斯企业，它为俄罗斯航空、导弹与太空领域的很多国防企业提供高技术支持。它的产品包括复合材料专用树脂、环氧硬化剂、高温内腐蚀材料及其他添加剂、污化合物等。目前乌克兰无人机已可以攻击距离前线数百甚至1000多公里的俄罗斯境内目标。根据公开数据显示，五月乌克兰一架无人机飞行了1800多公里到达目标，创下了乌克兰军队现役攻击无人机最远航程纪录。乌克兰无人机攻击频频得手，意味着俄罗斯防空系统无法覆盖如此巨大的区域。乌克兰军事专家正在分析现有数据，以制定无人机到达各种目标的路线图。与此同时，俄罗斯媒体决定以有趣的方式为他们的失败防空系统辩护。他们称无人机不是从乌克兰领土发射，而是由破坏分子从俄罗斯联邦领土发射的。这里所指的是俄罗斯联邦国防部关于6月27号在特维尔州上空击落四架无人机，以及在莫斯科州上空击落另外两架无人机的声明。俄罗斯称乌克兰无人机无法在穿过数百公里距离的同时而不被俄罗斯防空系统发现。言外之意是，由此推断无人机袭击不是来自境外，但是他们仍然无法解释，即使从俄罗斯境内发起的无人机攻击，为什么防空系统未有发挥作用。事实表明，俄罗斯很可能是因为未有足够的防空导弹保护其所有资产免受攻击。另据乌克兰军方观察，俄罗斯空军经常远距离投掷滑翔炸弹并误炸自己的城市是有原因的。乌克兰预备役军人委员会主席伊凡莫季奇科发表评论称，俄罗斯炸弹破坏力好大，但品质好差。他表示，敢拯救了我们。事实上，这些炸弹不仅不准确，而且经常出现技术故障落在俄罗斯领土。另一个因素是，俄军不敢在轰炸期间太靠近乌克兰领土，稍不小心俄军的飞机就可能被乌克兰防空导弹击落。季莫奇科表示，尽管俄罗斯飞机数量庞大，但他们不会在前线附近飞行，因为几乎肯定会被击落，因此他们尝试在距离前线至少50公里的地方发起攻击，但这会带来一些技术问题，无法击中目标。今年5月，俄罗斯边境城市别尔哥罗德的一栋高层建筑物被摧毁，俄罗斯指责乌克兰攻击民用设施，但乌克兰方面证实是俄罗斯飞机发射的炸弹击中了自己的大楼。